现在有几种情况可以分析出来，他们这个选择局面是比较好的，咱们的赢了他们就输了，那他们那头就是投康熙，然后本子上名字写我，25小时能把康熙保出来，那头整我。我们队如果投傅宇或者晨曦，他们两个不怕的，他们两个人气肯定出来了，对，然后本子上写再写我，剩我和翔哥把我又搞走。咱仨你人气出来啊，然后我进去啊。咱仨你人气不一定输啊。我人气输，我让我们家粉丝给你投票，我进去就行了。就大家拼自己身，我能出来就出来，出不来就拉倒，真的。我那时候听到会觉得蛮傻眼，他只讲了一句说顺其自然，听天由命，会让我觉得说就是坐以待毙的感觉。那其实那时候听到就有点不太开心。反正现在的这个情况下，我们赢了还是输了，变化不大，对不对？那肯定我们就要赢。应该是说，对，应该是说要看牺牲谁，然后来决定赢还是输。你的赢跟输会影响到他们决定写谁在里面。所以周周，你要故意输是这个意思吗？我没有要故意输啊，我现在到底不知道到底是你们计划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浩浩是一个什么样的那个。我跟你讲。为了他，然后丽丽走了，结果他到现在就感觉随便，反正就顺其自然，谁该走就走了。但如果丽丽现在在这个地方，丽丽就不会这样子。他今天这一周变成这种局面，他不该要跳出来，就是来讲一些决策，让我们去执行嘛，而不是他。但现在就是哦，谁都不该牺牲谁。那干嘛一开始要牺牲丽丽？那开始不用讲了，一开始大家都随便就好，还要帮谁投票？既然上一周是这样，这周也是要想出来，那哪一个人走是对我们这个团队伤害是最低的？也要反思一下。对，谁走就谁走。昨天我听到说要剪刀石头布决定这周谁走。对，公平一点，你们石头剪刀布，到时候看他们选谁。难道我们这一队就靠剪刀石头布决定谁走谁走？对啊，那这样子利益不是走得很冤？